不是，或者是你不想要成为他 core engineer 的话，那现在我给你的 option 就是你可以领之前费走人。Slack channel 里面转发了一些讽刺马斯克的话，有一天他们那些人全部都被 deactivate 了。欢迎收看《矽谷1001夜》，我是田宁，我是明燕。那今天 Rachel 在哪呢？他今天请假，对，他今天有事不能来。我们今天呢要聊 Twitter， 从去年开始，就有看到新闻说马斯克要收购 Twitter 这样，然后有听到身边的一些朋友就是这段时间分享，在 Twitter 的故事啊，然后这段时间文化上的改革，还有2位朋友最后都选择离开 Twitter， 所以我觉得很好奇这段时间 Twitter 内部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。那今天我们有一位朋友 R， 他在这个相机的后面，他就是其中的离职的一位朋友，所以今天就是希望可以来问他关于 Twitter 的故事。这个主题呢会分为2集，然后第一集呢，上集就会聊关于Twitter 裁员的时候，到底裁员的过程是什么，然后内部的时候大家的情绪啊、心情是什么。然后第2集会聊比较多文化上的改革，还有马斯克有做过什么奇葩的事迹。那我们就事不宜迟，开始问问题吧。那我们先请朋友 R 来跟我们自我介绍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朋友 R。我是这个在 Twitter 工作了3年，然后从经历马斯克收购风波开始，然后到他正式收购，然后到最后我今年6月离职，大概有半年是在马斯克麾下工作。那时候收购Twitter，他一下说要收购，一下说不收购，然后说假账号太多，然后又说要收购，好像来回了大概5、6次。那时候公司内部的员工的经历可以描述一下。我们是从大概4月的时候，马斯克先突然某一天就是突然收购大概9.2%的股份，然后那天其实股价上涨大概就是从40块到50块这样，然后大家都还蛮兴奋的，对，然后就觉得哇，马斯克爸爸就是要拯救 Twitter 了这样子。过了不久之后呢，马斯克就突然宣布说要收购全部的股份，直接买下整个公司让他下。然后这时候就有不同的意见。那首先有一些人是觉得蛮乐观的，像我那时候我的汤力还特别找我过去说，马斯克你看他经营这么多公司这么成功，那我们也不用太担心，他一定会把我们带领的不错。然后还有马斯克呢，非常重视 engineer， 所以呢，就算要裁员，他也不会裁到 engineer 头上。对，这是某一派特别乐观的说法。那另外一派呢，就不是很了解马斯克的个人作为。我会觉得啦，就是稍微比较崇尚自由的人，就是例如美国本土人，那他们就比较不喜欢马斯克，会比较稍微抗拒一点这些收购案。那像其他一些国籍的人，他们可能比较习惯服从的话呢，他们会觉得马斯克进来了对他们也没差，那或许对公司也是一件好事，因为他们可能也觉得 Twitter 原本就也不太乐观，对，然后有一个人来接手好像也不错这样。可以聊一下你在他收购前，就是对他在 SpaceX 跟特斯拉的想法，就是他对于这些公司的治理，你有耳闻其他朋友怎么描述他的这个人的风格？他就是说比较可能军事化管理或者是有威权，就是比较不会像一般科技公司就是给你很多福利之类的，要宠员工，那反而是要听马斯克的指令比较多。那你自己算是哪一派？我自认之前对马斯克也是了解不深，所以我也是就是先听听大家的想法。对，大家那时候对股票处理是什么？对，这是一件很有趣的事，就是因为那时候马斯克中途又有一段时间说不收购了，他给出的收定价是大概54块多，他一说有可能不收购之后呢，股价可能就跌到40几之类的，差不多快到要收购的快要确定整个收购案的时候，又慢慢涨回50几。那这中间其实就蛮煎熬的，对我们这些股票持有人来说。然后有些人可能很聪明，就在50出头的时候就卖掉，那这就不用承担那么多风险。那我是已经可能跌到40几才在那边犹豫。我听说那时候就是来回拉扯，然后其实一开始马斯克那时候收购9.2%的时候，然后 Twitter 的高层就还说要使用什么毒药丸计划，对，然后好像是要一直稀释Twitter 的股权，然后让马斯克的占比一直下降，然后后来马斯克说不买，然后后来还去告马斯克说你要把我买下来，就是他怎么突然改变的心意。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去年景气下滑，
所以大部分公司就是股票就是跌得蛮凶的。对，所以那时候可能那个收购价刚好在景气下滑之前就定出来，所以其实对他们或者是对股票城就是觉得蛮有吸引力的一个价格。那 Musk 他那时候故意就说，哦，我不收购，我要收购，我不收购，是不是有点那个欲擒故纵的感觉？像那个商业谈判的感觉，就是你、对啊你这样用来用去，就可能可以有原本讲的，可能他原本讲50块，后来可能就觉得有点太贵了，然后就这样讲来讲去，好不好？所以你们讲不收购，别人又回来求他要收购，搞不好可以觉得，那我给你52块这样。那中间还发生过一个事，就是马斯克声称不想收购的时候，他是就是要找一些点来攻击 Twitter， 然后说为什么他可以拒绝这个收购案。其中有一个就是说，想要收购之前并不知道这个事情，然后现在因为霸太多，所以不想收购。反正就中间来来回回打了很久的官司，然后他就是指控马斯克，就是因为他之前可能就已经签署合并协议了。哦，他其实有签了。后来呢，10月多的时候，马斯克的律师就宣布，还是重启收购。我猜是那个可能官司打不下去，条件是推特要放弃官司，所以马斯克就等于说确定要收购了。马斯克接手 Twitter 去年11月的时候，然后公司有什么当头棒喝的改革吗？第一个就是他在收购前期就放出风声，就是有风声说，他要裁掉75%的员工。那我记得收购已经差不多确定，但是还没有正式收购之前，马斯克有来过公司，然后那时候就在我们公司里面，然后跟一群员工，然后有点像聊聊天的感觉。然后那时候就有人直接问他说：“你会裁75%员工吗？”然后马斯克说：“不会啊，不会裁那么多。”虽然他在收购之前说不会裁那么多人，但是他上一周他第一件做的事情就是要制定裁员名单。就我们有一栋就是独立的，然后他就把那栋关起来。然后就把一些manager 或者是 lead 叫进去，里面有人就是说他们要进行 code review 啊，马斯克的团队想要了解每一组在做什么啊，所以那时候会有很多那个推文，然后就是说，你看我们员工要把这个 code 印出来哦，然后你看现在 code review 这么传统，有些 manager 就是会被要求要制定那个裁员名单。然后他们组下可能60-70个人之类的，所以其实要在很短的时间内制定这个是有 ranking 的 list 是非常大的压力。我基本上收购大概1个礼拜之后的某个礼拜四晚上，内部有一个 Slack channel， 然后呢很多员工就开始觉得自己会被裁，或者觉得同事被裁，就开始跟彼此道别。然后那时候我们就用一个就是神盾的 emoji 这样。他好像真的是刷整排，对。后来礼拜四晚上就陆续听到有人被 deactivate，就是已经被裁掉了这样子。那你觉得那些在群组道别的人，他们为什么会觉得自己被裁？你说他们为什么会觉得自己被裁？那平常少喝太多。我觉得那个神路就是你要跟同事道别，你不一定是被裁那个。双向的道别这样。你们 manager 在礼拜四正式裁员前，有跟你们聊过任何关于裁员的事吗？应该说那时候没有人知道马斯克团队在干嘛，有些 manager 其实也是可能裁员当天才知道。那时候被裁，你知道他们离职的待遇是怎么样吗？就是他会给你3个月的薪水，然后前2个月是你的名字会在那个 payroll 上面，然后之后就正式的从公司消失。这个应该是因为想要规避那个我们的法律，就加州有个法律就是你要提前2个月告知员工要进行大规模裁员，然后你把它放在 payroll 上的话，你就等于你看我现在只是先把你 deactivate， 但是其实你还在 payroll 上，然后2个月之后才是正式裁掉你。那现在其实各大公司其实很多其实都是这样做，然后我自己是没有被裁到，那我觉得主要是有时候不是跟能力有关，是跟你的组。我们在 Prada 组，然后 Prada 组就是影响比较小，那也可能是跟我们的领导可能会比较会推销我们组之类的，反正就是跟组比较有关系，跟他的能力比较没有关系。因为整个组都比较 safe。整个组留下来大概可能有50%到60%，infra 组可能有些组可能只留1-2个人，那时候马斯克可能看不到他们的价值，所以就选择先裁他们。那时候大家都觉得很残酷，像我 manager 本人，他没有被裁到，但是他在隔周一的时候就突然跟大家说，我决定要请辞。我不知道他确切的想法，但他就是可能是对现况觉得很失望之类的。就是只有我 manager 一个，因为陆续有很多人可能也是很不满，然后中间直接辞职这样子。那你那时候有想过要辞职吗？没有，我那时候没有在找下一份工作。那有一些可能是已经
在这整个风波之内，就赶快决定要面试要跳槽。对，但我是没有这样做，所以我没有办法这一次。那马斯克接管之后，他有发 email 跟你们打招呼吗？那个时候大家很不满的一点就是他完全没有跟 Twitter 所有的员工进行任何的沟通。他第一封信大概是已经裁完员之后才发的，然后他就是说哇，这个 difficult times ahead， 他就是说情况也不乐观啊，或者是就是没有很赚钱啊，所以我们才必须要裁员这样子。收购完1个礼拜之后，才真的跟员工开始进行沟通。所以大家那时候其实应该就有点小不满吧？对啊，他就说啊什么连什么 all hands 都没有，什么都没说，然后就把我们裁掉。那你刚才说就是一开始的时候有一些 manager 会有一个裁员名单，然后就从上面裁。那除此之外，还有人会因为别的原因被裁吗？就我们裁员之后啊，其实那几周也是都蛮动荡，然后陆续有些人走。那有一些员工呢，不好说他们是怎么样离开 Twitter 的，但是呢，就是刚好呢，他们就是刚好他们就在那个 Slack channel 里面，可能就转发了一些讽刺马斯克的话，对，然后就是有点批评马斯克的话，然后就这么刚好呢，有一天他们那些人全部都被 deactivate 了。哦，当然是一起被 deactivate。对，就是有人去翻那个历史，有说过话的人全部都不在了。那我就不好说是发生什么事，我只能说这是我观察到的。后来那个 channel 就被关掉了。如果你在 Twitter 上面直接发推，然后就是也是有点讽刺马斯克的话呢，很神奇的，好像之后也会不见。哦。对对对，就刚好不见了。对。那还好，朋友啊都发在 Instagram。对，然后那时候大家如果要讨论任何相关的事的话，不会选择在 Slack 上面说，因为听说 Slack 所有的讯息都会被监控。所以我们可能就直接线上会议，然后聊这件事。除了柴永文发的那第一封信之外，他有没有发接下来后续第2封？在大概裁完1周还2周，有点忘记了。他发了一封信，然后他有是 a fork in the road， 就是岔路，然后它里面就是表明说，接下来呢，他开启了就是 Twitter 2.0的时代，一切都会变很多。愿意跟我打拼的呢，就是一些 hardcore engineer。如果你自认你不是，或者是你不想要成为 hardcore engineer 的话，那现在我给你的 option 就是你可以领资遣费走人，我会给你3个月的资遣费。如果你选愿意留下来打拼的话，那我当然很欢迎你。然后呢，请在可能什么2天之内决定好你的answer。大家就是哇，也是无心工作，就想说哇，这个到底要选择哪一条路呢？他有仔细的 define 说 hardcore engineer 接下来的 expectation 吗？他说呢 ，hardcore 就代表要工作很长的时间 and high intensity， 还要有 exceptional performance。然后他说Twitter 会变成 engineering driven， 组上要留下来的人呢，大部分都是写很好的 code 的人。那你那时候怎么决定要回答什么？其实我的想法是这样啊，就是他裁这么多人，他再裁下去，可能也没人帮他开发 feature 或者是维护，所以他不可能在3个月之内再把我裁掉。就算我签 yes， 然后轻松工作，也好过就是领资遣费。而且再加上那时候我还在 H1B 上面，然后我年底想回台湾，然后什么机票都订好了，所以我不想要把事情搞得比较复杂，所以就是选择留着。那你知道身边其他人选择离开的人或者选择留下来的人，他们考虑的原因是什么吗？我觉得第一个最大众就是签证，或者是他们可能在跑绿卡，没有办法轻易离开。但是也有别种人，就是跟我有点像，就是混着等，可能景气好的时候再跳槽。然后再来是有一些是觉得，他的 RSU 其实这样算一算还蛮多的，就是他想要等那个 fast 都领完。所以 private company 就是到了那个原本约定好给你的日期，就是直接换成收购的现金价给你的。对对对。换成53就乘以53，多少？54，对。54。他们那个合约好像是1年之内保证不会对任何这些相关的有变动，就是包括福利或者是这些 vesting schedule， 你还是可以待着，然后继续领钱。然后有一些是真的想打拼的，也是蛮期待跟马斯克合作，毕竟马斯克也是很多人的偶像，可能也觉得人少了比较像新创，他们也很喜欢project 自由度，或者是觉得机会变多了，想要多学一点东西。
感觉很像那个一个热血漫画里面会有的那个剧情。现在要走还是要留？对，我记得那一天要做决定的那天，大概是他做决定大概是下午2点之类的。然后那天办公室有很多人，然后大家就yes or no， 然后有些人可能到2点，可能1点多都还没决定，然后还没买卖。对，然后那时候我觉得观察到有一个蛮有趣，就是我之前讲到那个服从，就是有些国家比较服从。我认识一个同事，他是印度人，然后他那时候就有跟他聊，然后他的想法就是，在印度其实大家可能不太反抗。对，没有反抗的概念，或者是不管领导人干嘛，就要过好自己的生活。中国同事也蛮多的，然后他们也是觉得没差，留着。然后好像在美国土生土长，然后都走了，比较少留下来，还是有一些对。Twitter 2.0开始后，公司的文化有什么改变吗？我记得刚开始的时候，那时候是会有一些比较突然来的工作，然后又很急的实现。微软上任之后，第一个他做了 product 的变革，我记得就是要把那个 Twitter landing page 从原本是 home timeline 变成 explore， 然后他第一个做的就是叫大家，那时候可能周4还周5吧，周1之前要把这个改好，然后很多人就为此要周末加班。我记得朋友 R 那时候也有在为这个 project 加班。对啊，那时候我就是觉得礼拜六、礼拜天，然后还要被叫来做这个。哦。那时候也是萌生算了要离职念头。Twitter 2.0那封信，之后呢，很多人走了嘛，那剩下可能原本的50%又砍掉了。那一周的周5，对，然后大家来想，就还没有从那个 Twitter 2.0那封信的情绪中平复的时候，然后Elon Musk说，今天下午2点。他可能早上发行，然后说，今天下午2点大家按下集合。在来之前要先准备好一些 bullet point 给他，一些 bullet point 就是你过去6个月所做的一些贡献，然后包括一些 code sample 都要寄给他。他好像是说想要跟大家每个组或者是每个人聊一下他的 code 啦，然后了解一下大家的 code 在干嘛之类的。反正其实没有什么恶意，就是想要可能就是了解大家每个组在干嘛这样子。大家比较不满的可能就是。他也没有明确的规划一个时程，它是一个很 random 的一个顺序。他可能从办公室的这一头，然后逛到另外一头，然后我们就很不幸的，我们组就在最尾巴那一头，然后就等超久，然后结果 Elon Musk 还在另外一半边，慢慢的聊他的 project， 对，然后就感觉有点不太尊重，就是所有人的时间。我自己是大概待到9点多就受不了就走了，但是很多人可能就待到半夜2、3点，然后隔天就在 Twitter 上面看到有人就是发，Elon Musk 就是发跟 Twitter 员工的合照，然后就是说我们的home timeline系的架构是这样，然后那些人大概待了2、3点，但他们脸上表情是愉悦的。就是很棒，非常开心，就是有他们这个发光的机会。对。那2.0之后，他还有继续在裁人吗？其实陆陆续有一些比较规模比较小的裁员，不知道算不算裁员还是开除人，对。那有一次稍微比较大一点的是大概2月的时候又开了一波，然后那时候我记得那个 pattern 是这样，就是马斯克就是发一封信要大家寄一个 monthly report， 就是你2月做什么，3月想要做什么。然后在那个之后呢，突然有一天我们就是 Slack 就不能用了，大家也不知道怎么联络彼此，很突然。我们 email 也有发一个，就是说 Slack is down 这样子。他是说 Slack is under maintenance， 反正就很好笑，就一句话很简短。我当然不想要延伸太多，但其实大家都知道关掉了。然后大家就开始用 Google Chat， 就是很廉价的方式开始合作，因为没有 Slack 真的是很难做 ，Slack 上面有很多宝贵的资源。然后后来呢，就开始就裁了一些人。对，就听说有人被裁了这样，然后裁完人之后呢，Slack 有些人恢复了，但是发现所有的 public channel 都不见了，所以不能够自己再创新的了。不能再创了。我不太就是没有人清楚 Slack 为什么他要特别把那个，然后反正把 Slack 弄掉，让我们做事效率非常低落这件事，也是让蛮多人不满的。对。因为我 R 就是也做过大大小小的裁员，那时候有思考过，假设被裁的话要做什么吗？我觉得我一开始抱持的心态就比较 chill 一点，那时候想说就回台湾也没关系，然后有时候甚至就是很想直接辞职，然后后来其实觉得其实也没有那么多工作，就没有那么hardcore，我们组了，所以反而比之前还更凉。很凉啊。为什么反而变凉？我觉得是Elon Musk不太清楚，或者是他们团队不太知道怎么平衡每个组的 workload。
他就是很注重某一些 feature，所以某一些 team 就会特别忙。然后他 check 有没有去办公室，他也是就是不一定要看你待几个小时这样。那时候是没看，之后不知道会看。可是像 infra 不是裁了例如说很多大比例的人，那表示之前那么多人和现在剩下20%的人力，其实还是可以维持 Twitter 的 infra 的运作。那之前那80%的人是算是多余的吗？我觉得反而是因为有这么多的人在 infra 上面努力，才有这么稳定的系统。有一些 feature 他们开发出来，就是可能在 outage 的时候可以自动恢复稳定。那这些其实就是需要很多人努力。所以我觉得就算把他们裁掉，也不代表他们是多余的，反而是我觉得他们之前就是有努力的在经营这个 infra 上面的 reliability。然后我们的系统才真的可以活稍微久一点。那现在可能人比较少，他们就是负责 maintain 而已，就没有多余的心力再去开发一些可以让系统变得更稳定的方法。有点吃老本的感觉了。对对对，我们现在就是感觉就在吃老本。那你们组上被裁的人，你看到他们被裁之后心情是什么？然后你们后续还有保持联络吗？裁员完，大家就是蛮互相帮助，LinkedIn 上面都会互相联络，然后互相问说，要不要帮你 refer 啊？我知道这个 recruiter 啊之类的。最后留下来，大家感情也都还蛮好的，就是会互相 cover 一些事情，共患难的感觉。对，像是我就算没去办公室，然后我 manager 可能只是讲说，你要稍微来一下 tag 一下 badge， 因为那个他会检查一个 spreadsheet， 你几点来没关系，因为我也不 care， 然后就是来就好。哦，懂。他就只是想要让我们就活得安全。R 呢，可能在这个动荡时间待下来真的是很厉害，这样对。但是相信他这段时间应该是经过蛮多 suffer 的，因为不管是工作上或者是生活上，其实影响应该都蛮大的。要宣布裁员前的那个晚上，应该大家都睡得不是很好。我们这一集就先到这边啦，然后很感谢 R 就跟我们分享了很多公司内部那时候发生的事情。然后我们下一集会聊更多 Musk 的一些奇葩事迹，然后还有一些文化的改变。还有就是为什么最后 R 选择要离开这家公司。如果不想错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海外生活不孤单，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拜拜。但都躲过了大大小小的裁员。还有 R 啦。你不要再揭露我的本名。没有，你自己也没发现。阿瑞球嘞？他今天请假了。他今天请假，对，有事不能来，对。好，这1-2个月的时候。